当了这个太子足足30年。你太子活该如此，30年了，你活该落得如此下场。你无能，活该。你就是活该如此，活该，活该如此。娘娘，是太子爷。太子爷，这里是景仁宫，你不该擅自离开东宫的。喝酒，陪我喝酒，陪我喝酒。娘娘，太子爷醉倒在这儿，万一被人发现了怎么办？快，把太子爷扶进去再说。是。此事千万不可张扬，先把太子安顿好，待酒气过了再让太子离开，明白了吗？是，奴婢先去准备。别走，不要走，不要走。太子，是你。太子，我竟跑到这儿来了。今夜醉酒前来景仁宫胡闹事态，还望郑贵人原谅。太子，你还是多留一会儿，待酒气过了再走吧。不用了，我不想再连累别人。可是太子把小春也当外人了。郑贵人乃是皇阿玛的妃嫔，我不过是当朝的罪人，以后已不会再来此处打扰，还望郑贵人尽早跟我划清界限。这是太子的真心话吗？我是个被唾弃的太子，宫中的笑话，我还有什么资格去得到郑贵人的关心？你这是什么话？别人怎么想的有那么重要吗？当日军营阅兵，昂然阔步，意气风发的太子，会因为输了一时，错了一次，便一蹶不振吗？我想，你是看错人了吧。还我！你要喝的，我陪你喝。你喝够了，便振作起来，重新当回那英明神武、威风八面的太子。英明神武，威风八面。若真如郑贵人所说，我也不会落到今日的地步。皇阿玛他不肯见我，就连舅舅林忠前
喂他一口水我都做不到。无能如此，谈什么振作？不如让我喝酒，醉死的好。好，你尽管自暴自弃，我不会再管你了。小春也被我赶走了，今后没有人再会被我连累了。从今往后，就只剩我自己，自生自灭，自生自灭了。不，你还有我。不，你走，我已经不再是太子，不再值得你留恋。纵然整个皇宫的人都远离你，纵然你不再是太子，我对你的心意都不会变。小春，我只有你了，今后我就只有你一个人了。小春心里也只有太子，只有你一个。儿臣给额娘请安。聘题。这是湖广上贡的丝绣，不知道您喜不喜欢。你送的额娘怎么会不喜欢呢？来，快拿过来看看。额娘要是喜欢的话，儿子叫人再多送几匹过来。嗯，好，你看。娘娘，这料子着实不错。真是不错。小薇，给额娘拿过去。嗯，是。放手啊，素手，你放手。哎，没事吧？没事，谢四爷。你在干什么呢？娘娘，儿子给额娘请安。也许是因为这布料的图案甚是特别，才一时失了神而已。额娘，是我故意刁难小薇，让他差点摔倒的。你们俩这是干什么呀？唱的哪一出啊？十四弟少年心性，只是一时贪玩罢了。额娘，您不用介意。四哥，你怎么知道我不是喜欢小薇，想要逗逗她？在额娘面前闹够了没有？我知道你想护着她，她也没必要这么急着拿我打掩护吧。小心适得其反。你这是要把事情弄大吗？我就是喜欢他，你又能奈我何？你们两个够了！我看这长春宫该立立规矩，不然好好的爷都被你们给带坏了。小薇，去后厨看看家宴准备的怎么样？是，奴婢这就去。小薇，四爷，今天对不起了，是我一时未能忍住，冲动了，引得额娘不悦，迁怒于你了。
没有，是十四爷心思太多，只好我躲着他便是。在这紫禁城中，他是主子，你是奴婢，你躲得开他吗？如果你愿意，我这就去向皇阿玛请旨，将你讨出去。不要，四爷别误会，我只是需要多点时间理清我的心思。啊，也好，以免夜长梦多，我希望这个时间不要等太久。谢四爷。你我之间不必言谢。最近晚上总是做梦，睡不踏实。娘娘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，太操心了些。我去给娘娘奉茶。不用了。你知道我在操心什么，对不对？除了皇上，没有比几个阿哥在娘娘心里更重的了。那你觉得哪个阿哥更好啊？我该怎么回答？各个阿哥都有各个阿哥的好。且说四爷，外表虽冷淡，不易亲近，实际上外冷内热，重情重义。十三爷。你不是跟十三更要好吗？奴婢只是一时转念，实话实说。唉，你是个聪明的孩子，以后你就好好的伺候十三，这样对谁都好，明白吗？明白了。退下吧。我刚才真是从鬼门关里走了一趟，我当时要是说错半个字，咱们俩都不可能坐在这儿聊天了。明明你脑子里想的是十三阿哥，为何却说成了四阿哥呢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当时吓都快被吓死了。我也不明白，为何德妃娘娘会有如此决定呢？娘娘不过就是权宜，四爷跟十四爷都是她儿子，她早就知道他们俩心思不合了。他们俩要是再因为我闹出点矛盾，挑起事端，我死十回都挽回不了。那你就好好的跟十三阿哥在一起，不就皆大欢喜了吗？他都放手了，我又何必再纠缠？况且我也不知道他是不是就是我要找的那个人。哎呀，不提他们了，提起来就心烦。好啦好啦，这么重要的事情，你怎么不和你姐姐商量一下？我姐姐？嗯。哦，你说明慧啊？嗯。我们俩虽然是姐妹，但却不是很亲近。你们不是很要好的吗？明慧是如此跟我说的呀。她什么时候说的？宫变前夕，我拜托她把字条交给你的时候。为何你看起来好像不知道一样。哦，我当时没想起来。我也担心他得知宫变之事会不会受到牵连。你放心，他没事儿。